我是玛莎玛，我是一名女装服装设计师。那目前工作室位于上海和巴黎两边，我们每一次的发布都在巴黎时装周上。我觉得设计对我来说意味着一种非常重要的自我表达，一种对女性的诠释，以及一种在生活中的态度。我其实设计灵感的来源非常的丰富，在你生活中的任何一些事物，可能听到的音乐，看到的一首诗，对我而言最重要的灵感的方向还是来自于我身边的女性们。 Alpha Woman 其实在很多程度上是大家心目中的真正的独立的女性。我觉得我身边有很多 Alpha Woman， 在各个行业中，在他们自己的领域里都是非常成功，而且享受生活中的每一份小的美好。我觉得黄金对我来讲是代表了珍贵和稀有。最吸引我合作的原因呢，是对这个女性的完整的勾画，她在生活中的状态，她的个性，还有她对整个生活的态度，和黄金的这种珍贵稀有不谋而合，也与玛莎玛的女性是同样的出发角度。这一次合作，我们选择了一个经久不衰的配饰，一副耳环。这次设计的重点其实是从黄金出发，整个耳环是由纯金来打造的。它的流线的动感，还有它水滴状的形状，其实代表了女性在现代社会中的自由灵动。拥有好的皮肤的人，就像穿上了最美丽的外衣，一副能够体现你气质的耳环，可以搭配你所有衣橱里的任何一条裙子，任何一件套装。我相信，如果能够佩戴这副耳环，会让每一个女性更有自信。